按恒星还在吗？恒星在。哦，他来了，叫我吗？哦，有你回来了。那我们继续刚刚的话题。刚聊到两只蟑螂，我就重开机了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啊！我刚刚拿手机。私下再聊，私下再聊。那可以聊另外一个吗？不要，都不需要聊。你可以跟皮聊，他很懂啊。你没有感受到有蜈蚣爬到腿上的感觉吗？不要，真的不要。我赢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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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赢了。你赢了，你赢了，然后最赢，这太可怕了，厉害。我还以为我被咬到，结果没有，那感觉不要啦，很恐怖啊，这很可怕，这很可怕。有人真拿下耳机了，完蛋了。来，我们家阿呜，十个人一起来，阿呜，阿呜。规则一样，就是两只狼，每天晚上可以各杀一个人。好，那如果有一只狼死了，他可以就直接爆出就自己死掉了，那另一只狼晚上就可以杀两个人。好，那最后一天呢？因为我们第五天会胜利嘛，所以第五天的晚上，狼人想杀几个人都可以。没有问题。好，好，那第一场就先来 peace 一点啊，就是没有蠢蛋，很多蠢蛋。好，有四个小狒狒村民一起来度假。度假喽，度假村，度假村。我直接开始啊，走啦。OK， 啊，我的职业好无聊，怎么都被抢走了呢？哎、欸，啊，狼人也很无聊啊，就是知道是什么了。狼人有探知，但是晚上没有无敌。嗯，好，对对对，所以狼人可以看看。哇、哦，这个日照时间是有点快啊。已经说了，太快了，太快了吧？这日照时间是有点快。晚上哎，一下子晚上太快了。不是我的意思是，狼人会一开始有拿到什么东西吗？还是女巫有什么东西？没有，是晚上啊，晚上才会有，晚上才会拿。等下这个时间有点快啊，时间太快了吧？我们之前不是一分钟吗？这个算快了吗？两分钟吗？这是三十秒吧？这是三十秒，太快了吧？超快！太快了，太快！这我不知道啊，我这一样的吗？我在哪里呀？忍者里是啦，忍者，什么？来一个伙伴，错，来一个伙伴，哎，哎呦！哎，白天了，白天了，为什么你们死掉了？快了吧，好快！哎，这狼人杀吗？总觉得速度好快哦。不是吧？时间太快了。嗯，哎，他说我怎么上去啊？他是游戏怎么玩？是要开箱子是不是？哦，白痴，白痴！我是猎人，我把团团弄过来，然后我跟他示好一下，然后就把他打死了。我拉的关系，我把他打死了。你是不是还记得上次的仇？没有，我跟你握手啊！打招呼，哎呀，打个招呼而已。水果刀在哪里？我的水果刀在哪里？你的拳头超大颗。来一个，干嘛？你要当好人？一个，不要，不要，干嘛？我把你传过来，我一定好人。这对啊，这个没有扯猎人，没有激火蛙了，没有对，也没有激火蛙，死掉了。会害怕？你这时间超快。对啊，调错了，调错了，等下调。等下调回来，大哥。人家查到好人可以讲谁是好人，你死都可以讲啊，就不行了，你死啊，死掉就不行啊，对，你死了，对，太晚了，死人要闭嘴，嗯，对，要闭嘴，为什么那么多鹦鹉？我要去讲话，那我觉得时间那么短，狼人想杀几个都可以，对啊，就直接杀吧，嗯，太短了，啊，我们等下再调，哇，你是跳跳忍者，你怎么跳到自己来的？好猛哦，哎，我听到喝药水的声音，喝药水的声音。跳不起，替身也没办法用替身使者，哪里？谁？我只听到药水声音。哎呦，掉下来了！喂，是不是有人追在我后面？能跳吗？游泳，游泳，游泳！人在哪里？有人在哪里？好有趣哦，这个真的很有趣。繁星，我在音乐旁边。那你跟音乐都是狼啊？他是女巫啦，怎么会是狼？不要乱讲话！来来来来，验明正身，来验明正身！来来来来来来来，赶快走开！二零零好人，二零零好人，哎呦，二零零，我跟你还有哈基是好人，在哪里？
我在村庄，我来了，我来了，我来了。祈祷一次，来来来，夜明正身，夜明正身，来来来，一时屁，哎，丢不到了。繁星，繁星，来，我看他都可以。夜明正身，站一起，站一起。我如果死掉，就是。小雨，你在哪里？一拳是刀人，笑死！不会上去。好了，乔乔，你在哪里？哇，我不见了！我来找你。阿金，你怎么还是死了？都有集火花了。嗯，有集火花是不是？可惜来不及了。第五天，再一天，再一天，再活一天。最后一天，最后一天，我还是不会用哎、欸。好酷，好难哦。这个哦。嗯。哎、欸，我跑错了。哦。忍者。200。我知道是你。哈哈哈哈哈。就是你。所以现在就只剩我们两个好人，两个狼人。没有狼，没有狼。你们再给我喊一下，我可以救你好不好？救我！救我！就你。停住了啊！我用掉了。哎呦哎呦哎呦，人都很善哦，看来要获胜了啊！哎、欸，白痴哦、喔，是你哦、喔！啊，白痴哇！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了，自刀自刀，自刀。哎、欸，女巫救他、啊，他自刀。女巫死了啦，没办法，女巫一直传又传不到。瑶瑶，我在啊。他在后面。哎，是了，来吧，杀了我吧。啊，你看，就说是繁星。太好笑了。而且一拳还直接被打死，然后就突然跳下来，我当然会怕啊。没有想到这是谁啊？跳一下看一下，哎，直接想劈我，你手上拿斧头哎、欸。对，尽情的互相残杀，我就劈了。然后拿斧头会隐形哦。时间两分钟，这样白天一分钟，晚上一分钟啊，记错了。请问，这样好一点。拿斧头是不是会隐形？会，对，好，不要拿着斧头。好好好。啊，那我们就同样配置再来一场，刚没有问题。好，是打刀，刚真强到爆。好、哦，这个职业又是一个无聊的职业。我的天哪、啊！云月来，来验明身份。好啊，现在不能验吧？还不行，你还没有拿到钥匙、啊、才可以验，你是不是怪怪的？啊，来啊，来验我身份啊！我当然怪怪的啊！哎、欸，有人打我！哎、欸，那你抢我箱子，你这个坏人！这个坏人，西瓜有人打我。什么？我杀人！哈基是狼人，哈基是狼人。看到了。那个狼人不要刺刀呢、欸。狼人不要刺刀、欸，没办法刺刀，但可以刀队哦。哎、欸，你怎么又在这啦？想看看你美丽的屁股。哎呀！好可怕！你好猛哦、啊！这可以啊？这么简单？这样就上来啦，然后我就死了。哦哎、欸，我死了就是他进。哎、欸、哎、欸、好好好好好。嘿、欸，哎、欸、哎、欸欸欸，提升攻击怎么用？哦好。哦，这样子停住了，停住了。对他只能一个晚上只能杀一个。好。小雨在干嘛？不是啊，我想说你在干嘛？没有，我在看。谁在看？我害怕一下啊。20是狼啊，20是狼。20是狼，20是狼。20在游泳，20在游泳。底下，哎呦，集火蛙，集火蛙，集火蛙，我就要下来了！点他，他金手职业，他这边，那巧克力不要，巧克力不要，我很双面的，不要！人被握死了，人被握死了，肩膀拍太用力了，拍太大力了，不是，我看你的屁股。所以是20有动啊，狼是20跟谁？另一个不知道，一个狼是20不知道，不知道，应该是洋洋了吧？洋洋安静哦，杀他！太安静了，洋洋很安静哦，赶快验明他，刚验身份的验他，我杀了哈基以验明正身，笑死啊！没丢到我这个雷乌阿日，雷乌阿日。哇，你
要被毒到了，是不是？我没有丢到啦，我这里面手抖了。二零在水下，水下。哎，泱泱呢？有看到他吗？我没看到泱泱，我就在峭壁旁边。你看很安静哎，泱泱讲话。现在没有隐形人都是狼，所以是二零，二零在游。好啦好啦，不演了不演了，不演了不演了，都演什么了？那泱泱呢？你是什么职业啊？看不出来。我应该是蠢蛋吧？皮，你要蹲下。我们都知道啊。哎、欸，我看到皮了、啊，皮在下面。谁是皮？他在那个地方自己霸着一个箱子。哇！可是他这样的行动感觉不太……哦，他是他拿了，他拿了。是的，是的。我也没想到他这样的行动不像狼。泱泱是拿了拿了。对啊，泱泱有开麦吗？麦克风出问题，泱泱你是没有麦？啊，泱泱不会又约起去事件了吧？哈哈哈哈哈！二零想上来是不是？哇，感觉是哇，我在了，我在了。你不在了，你不在了，他只是很认真而已，他只是很认真。我叫你，杰克，你小心，杰克，哎，怎么样？激活啊，激活啊！好呀，激活，激活，打他，杰克，我打完了，失明了，我激活了，你在哪里？是二零在哪？二零，我要走了，我什么都。哎，请问传送跟暂停只能选一个，对不对？都可以用，都可以用。哎，阿祖没传到人。有，我摔下去了。哦，你传到一个不会飞的蜜蜂。蜜蜂小心哦，楼下有恶灵哦。我知道，我刚在跑，然后一传过来，然后就冲出去。恶灵出现了，恶灵在左边，恶灵在左边。过来啦，不要再让我手抖了，过来，你在哪？我戒指眼。狼没什么杀到人，狼现在其实只杀一个，哎。嗯。对啊。只杀到一只，杀一个是吗？他其实被人杀的，被验被投票出去了。我的屁股被摸到了，哇！屁股有灰尘啊，拍一拍啊！你怎么把连屁股都拍掉了？哎，这边有洞哦，好酷哦！什么跳？哦，我只觉得这边很酷。对，你在搞大家了你。二零在哪里啊？还在水边吧？熟悉地形，熟悉地，熟悉吗？没有问题，熟悉熟悉啊。那你熟悉了吗？那个探测人呢？去找。二零在中间的岛上，一起还要来屠村了！哇！看好戏，看好戏！秀，哎，那个药水小心，忍者后面有敌人哦。哇！有死了吗？没死。啊！哇！怎么做事啊？狼人加油啊！快逃啊！狼人也隐形啦！都隐形啦！大家都隐形。哎呦，那边有个跳跳狼哦，一直在跳来跳去。跳跳，好可怕！你附近感觉没敌人？这应该都好人吧？好人啊！手抖女巫不敢掉药水啊！哦，二零要跳水，二零要跳本岛了。二零在干嘛？在哪里？他二零摔下去了。泱泱吗？看到看到了。村庄那边。他村庄发光。二零在村庄里。泱泱在游泳。泱泱，你这里没有人呐，泱泱。啊，小雨掉下去了。二零要砍木头了。我觉得狼现在每个晚上想杀几个人都可以了，好不好？嗯。二零喝药水来了，团团跑。二零来，二零来。救命啊！哎呀！哎呀！二零在哪？二零在，杨总死了，杨总死了，啊，摔死了，杨总摔死了，皮，你怎么了？皮在本道，二零在本道，整张皮摔烂，开，不要想不开啊，皮，二零，接受了我们的爱嘛，二零，对啊，我是过来啦，反被霸凌，没有啦，被霸凌，二零在楼上，二零在楼上啊，我们来，我来救你了。我来救你了！二零在房子后面，他怎么到后面的？然后大开杀戒，家里有事。还在这里，还在这里。哦，他失明了，他失明了。干嘛啦？他干嘛呀？你刚刚干嘛啊？干嘛呢？干嘛呢？干嘛呢？讨厌，五天不能看台，讨厌死了。讨厌呢。你乖。还是说这张地图有没有人太大了？那我知道了，就是要小一点哦，蠢蛋多一点人啊，多一点哦，当蠢蛋多一点人，场面就会更混乱了，存起来喽，存，
两只狼，四个蠢蛋哦，没有村民哦。好，好，这样说不定会有一些蠢狼帮忙。嗯，再说要冲蠢狼，蠢狼不能用暴击去打人哦，不然的话，那也可以杀到人。